咱若安尼阵安尼做，就是讲是以君主有极义之道呀。哦，一个作为一个君王的人，安尼就是叫做极义之道。啊，啥物叫做极义之道？这个剑吼，这就是讲较早吼，若准备留这个骨味啊，拢会用一条绳啊，哦，啊，这条绳当然是一个标准啦。哦，咱要100公分吼，啊，伊会当留出着这个100公分的这个长度出来。吼、啊，所以这个结就是讲用一条绳啊，要来测量价度的意思。吼、啊，锯呢，咱就讲要甲画一个直角，吼、或者是四角，吼、啊，嘛是要有一个模啊出来嘛。哦，像咱即摆有的所谓的三角，迄个三角形的这个尺嘛，吼、就是直角的这个尺同款嘛。吼、啊，所以就是讲，伊会按照着一个一定标准的这个模啊，安尼画出来，啊，自然就是直角，自然就是安怎。就是四角形，吼、或者讲我要100公分，一条绳安尼扭落去，自然就100公分，吼、啊，所以呢，极义之道，伊意思就是咧讲啥？讲伫咧道德上的即个示范榜样的一种作用，吼、所以极义就是咧讲啥物呢？就是咧讲着讲哦，啊，咱做一个上的人，哦，君王也好，哦，或者是讲一个国王也好，啊，等等。伊个咱亲像即个四角形的即个器具，直角器具，或者是一条绳啊，安尼伊自然咱画出来就直角，哦，即个叫示范榜样的作用，即个叫极义之道，哦，啊，所以呢，这是安尼简单安尼解说啦，不是叫咱咧了解，就讲其中内底伊即个含义到底是咧讲啥。整个即一段内底咧讲平天下在地，结果伊的精神。伊精神是对一搭，天下之本在国，国之义以天下平。哦，他拄仔咧讲，咱正常是讲着讲即个国家嘛，哦啊，国家的本是对一搭，哦啊，共款啊，伫即个所在讲天下，要平天下，伊的本是对一搭，当然就是咧讲嘛，只要每一个国家，哦，拢总已经平啊，啊哪呢？伊即个平天下，即天下自然就平嘛。到迄个讲天下，只一个天下，遐两个天下无啊，即个天下就已经总概刮开啊。哦，就咱像讲，咱咧起厝啊，到迄个起厝，咱比如讲咧起占一栋5楼的迄个厝，到咧讲对5楼开始起，无嘛是对这1楼2楼安尼起去。但是呢，就是为了咱讲的牛市的人哦，较早吼我咧看咱小学生阵时所做这比如经内底，伊曾经有捌讲过2个故事啦吼。其中一个呢就是一个好野吼，但是呢做面仔好野，也毋过做当时，哦，伊个甲人叫人要来起厝来，讲要起一栋迄个3楼的厝。哦，即摆起好后，啊，即摆甲迄个起的人，啊，你若起安尼，我要起3楼的厝，我要搭要3楼呢，啊，无爱1楼啊2楼。我毋钱互你，敢有即个代志？哦，啊，搁另外一个呢，就是讲啊，去咧食物件啊吼，食饼巴肚枵啦吼，去买落讲类似煎包啊，哦，啊，即摆食一个无够2个3个，食到第5个先好，感觉就饱。啊，伊个家己淡仔咧想咧，想讲，嘿，我食头前几个食这拢无够无饱，我食迄个用走，但我食到第5个我就饱，我谁咱毋当食第5个就好啦。各位先生，当然这是一个比喻啦，哦，比喻经内底所讲的，讲咱人夫妻就是安尼，哦，啊，所以这若所讲即个天下之本在国，当然就是讲，哎，只要一站，这拢做有够啊，自然国若准治，所有国拢总治了，天下就太平了。哦，伊的意思就是安尼咯。好，第2呢，就是讲在上者当以身作则，德化万民。哦，咱咧国家也是共款，以身作则嘛。啊，不是个这咱所讲的，重点在伫对一搭，因为若就讲以着一个过去讲天主也好啦，还是即摆一个国家的总统也好啦吼。咱像讲大陆即摆有偌济人，12亿人口12亿啦，我安尼
亿，咱是用数字安尼讲啦吼，啊，若讲真正做一尾树啊吼，真惊死了。咱若阵像过年时啊吼，咧上海啦、北京啦，若种讲要回乡倒转去哦，哦，真正人客人。有当时啊，咱伫台湾吼，若种讲要过年要倒转去哦，咱人来遮济，咱若去到遐真正小巫见大巫，哦，小巫见大巫。啊，所以12亿个人口，按台湾咱讲称为讲2400万，2400万。好啦，咱莫用2400万到12亿，咱即摆莫讲12亿个人，咱用2400万人来讲。啊，阮一个在上位者，伊要安怎去教化着这人民讲，哦，每一个人拢会当遵守这个道德，要安怎去教？伊哪有可能？伊袂当讲像咱若准像做老师的，嘛去教我一班的学生啊，大家拢会当安怎去甲了解，哦，甚至去做家庭访问。啊，咱做老爸人呢，伫咧厝内底，咱做老爸老母的人，咱对着咱家己的囝，咱会当坐咧，啊好安尼讲。啊，若咱一个在上位者，伊到底是要来教化着这老百姓？当然啦，无可能讲亲力而为嘛。不可能的事情，啊，哪呢？到底是安尼教？所以呢，伫即个所在，伊特别强调就是讲，哦，那在上者伊若准安怎做，伊下边的人呢，目睭金酷酷，拢有伫咧看甲一清二楚，应该安怎做，对伊安怎做。这叫做啥物？这叫做影响，影响啦，拄查这2字尔。影响，其实影响的力量是足尔大哦。我是安尼讲，咱讲这，其实若讲影响是每一个站处、每一个所在，拢有可能产生出来。像咱即摆人摕手机啊，就是拢摕所有的智慧型。啊，因为智慧型伊要使用的是安尼飞来飞去，安尼飞来飞去。啊，伊搁好，伊搁差一点就是讲，伊会当送。哦，拢随身无线上，还是讲你随时随地拢伫咧上，所以即摆人咧看啥拢足方便，所以坐落来去，咱来先甲看，啊去若像咱咧坐捷运就好啊，咱高雄坐捷运来看伊，然后百分之80，大家拢伫咧飞手机，徛咧嘛是咧飞，啊坐咧嘛是咧飞，啊大家拢伫咧飞，拄啊有一阵啊无啥咧飞是啥物时阵？迄个啥物节有无吼？哦，正节去太阳，所以迄个啥啦。但是即摆阁有咧飞无？啊有嘛，阁开始咧飞啦，管你啥物哦。哦，啊所以吼，这个是叫做影响，哦，它是一种影响。好，咱即摆人，哦，佫会受啥物人影响？知名的人物嘛，吼，知名度足悬的人，像我影歌星啦，受影响，所以叫做偶像，毋是呕吐的对象，哦，也是我的粉，咱拢是伊的粉丝，叫做偶像嘛。所以，像迄较少年那个对咧五月天作袂着，啊，五月天啦，五月天你敢知影？啊，有诶毋知影，迄是理所当然。但是若讲假使讲少年，讲伊若讲毋知影五月天咯，人讲啊你是有少年着啦。啊，所以因若真咧卖票吼，迄五月天啊，拢搞着是咧元旦迄阵吼，啊就咧卖票，毋是像讲咱咧看咧，然后免钱诶，伊爱钱诶，搁一票咱搁6000块诶吼，来秒杀。啊，暗时啊半暝去排队，啊若无呢，无当买。所以，既然会安尼，咱甲想讲要为着要看伊演唱会，安尼去排队，表示讲伊的一言一举一行，影响着这少年人无？有啊。后来，像即摆咧江蕙，后来讲较老一辈讲江蕙，拢知影嘛吼。即阵我讲要安怎封麦啦，哦，迄个麦克风要甲封掉，迄种无要唱歌就对了吼。啊，毋知办几场的即个演唱会开始，咧红上网订购啊，啊嘛是共款咧，不管讲佮加场加偌济，共款是安怎秒杀，迄是啦吼，我毋知影，无要做调查，迄是咱真内底有人去买着江蕙的即个票吼。啊，真正讲买无，啊，所以吼，表示讲，
这知名度真悬的人，对着咱这一般的人，伊的影响看到啥物程度？啊，所以有的厂商，吼，有啥物产品就拢会叫因来安怎代言，因为是讲伊的形象好，所以拢会去顾伊的形象哦。这是表面上安尼啦吼，当然讲看到是安尼，所以毋才会叫因代言。因所做的代志，就是讲代表着即个产品对。哦，啊，所以咱甲想看，这是讲知名度较有够的。啊，若安尼一个身为在即个一个国家的即个上悬的即个职位的人，哦，或者是讲地位较悬的人呢，咱甲思考看觅，难道这老百姓拢无伫咧看吗？目睭嘛是拢感觉是金酷酷啊！哦，感觉是金酷酷。伊讲一句话咧做一件代志，拢看较一清二楚，所以会影响袂？会啊，会影响啊。哦，这咱毋通讲这是咧起笑是啥哦？咱马英九总统伊即个办公室后壁面就是吊即个相片，伊袂感觉讲我吊即个是安怎？伊袂感觉即个画面啊，做面啊倒退，毋是，因为迄是翁仔某之间的即个互动嘛，对无吼？但是呢，咱若种平常时啦吼，咱家己厝内面的翁仔某啊，去咧食即个安尼，咱敢要插伊？咱无人要插咱，插伊咧安怎咧？啊，所以吼，伊这记者就甲翕来吼，啊，然后甲刊报纸出来啊，即个等于讲甲全国的人就拢总知影讲，啊，伊个周年庆，吼，伊就是安尼，啊，甲马英九伊之间的即个互动，伊个关系就是安尼，吼，啊，咱个想看觅，会去应用着，吼，当然嘛是会啊，吼，当然是会，啊，所以吼，伫即个所在，互我要讲袂讲。身为一个在上者，假使讲伊若阵无法度通去以身作则的时阵，啊那呢，伊为着讲要互这老百姓来顺从伊，安尼唯有靠啥？靠咱，靠啥物咱？遮头有写哦，个人对于治国之道，以平天下即天下之民，必该。以其教之力，将其令其所感之者在德不在力。哦，假使讲哦，伊若种无法度用德行来感化的时阵，啊，只有靠外在的力量，外在力量，哦，人讲众神，还是讲众华，你做好何来？甲你就奖励，啊，种做无好咧，化东营，然后去新加坡来鞭打，然后大家拢毋敢学去等即个婚赛，毋敢学去等即个止血。但是呢，若讲真正讲要互咱这个老百姓，人讲心悦诚服啦，所谓心悦诚服，就是讲我对内心中呢，真正个佩服你，一定爱从着讲咱这个内心中的这个政治，就是讲上中种种甲xuất古的这个政治，对这个内心中个啊甲诱惑出来，啊要甲诱惑出来，该靠啥？一定爱靠着，因为。咱讲的种也是讲种的xuất古，其实这种拢是天性。哦，咱顶面讲这家就是讲着好题族，这个是讲好题族啊。迄个是讲咱本苦逼的嘛。咱儒生主义有安尼讲，讲咱本性中有独具的物件嘛。啊，既然独具的物件，咱讲要靠外在即力量要甲安尼做，其实这拢已经违背天性，这个都违背天性，违背天性。所以呢，即摆所要做，讲爱用德，而伫咱即个民法内底啊，咱中华民国民法内底有定一条，1084条内底有安尼定，就是讲，哦，子女应该孝顺父母，你定安尼啊，好，啊孝顺父母也定即条，大家拢会孝顺啊嘛，敢若较简单，加定几条啊，对无？袂遐尔简单，只是讲嘛，即真正做甲足离谱的时阵吼，啊，你法官伊个啊，哦，你违反着即条，啊，你判刑，安尼尔。啊，即摆大量呢，
伊要咱定一条，一定安怎？一定讲吼，子女应该爱定定蹛咧厝里看住大人，老爸老母啦。但是安尼，子女应该常常回家看父母。啊，为啥物定这条？啊，当然甲即摆时代背景哪有关系？是安怎讲？因大陆是大啊，做侪拢是对外省，哦，从比如讲对迄个内陆啊来到即个较接近即个大都市遮，搭咧食头路。咱啊像咱坐一斗车坐，有坐坐一日，啊，所以呢，足少咧顿，足少咧顿。啊，当时时段安怎讲实在，阮也毋知影，你也毋知影。啊，毋过呢，因为毕竟一个国家，伊当伊无法度通照顾到每一个人的时阵，啊，当然嘛是爱从这个责任啊，互恁子女嘛，都会甲定一条，啊，定蹛转遐看。好，啊，这定要咱做标准啦。当然嘛无一个标准啦，到底是一礼拜看一道，还是2礼拜看一道，还是1个月看一道？哦，啊，结果呢，我看着讲，我有一摆，一个江苏省，我有一个判例，哦，安尼无定转去，所以判罚钱，甲讲你以后上无爱2个月转去看一道。啊，所以啊，种土仔的记者咧，就是讲，今日较输讲，若就讲要靠着即个外在即个力量，要来加助力咱人的即个身躯中，要做这个工课的时阵，讲实在，实在是无可能。所以唯有将着咱内心中即个愤怒的即个种子，甲揪互出来。所以身为一个在上者来讲，我就是爱安尼做。啊，咱下面的人咧，逐个人目睭睛福，啊，我就用安尼看我做对。这个是叫做啥？这个是叫做影响。好，但是咱若总阁讲到咱，因为那是国一个国，咱即摆毋是用政治力，也毋是咧讲用着一个在上者、当政者，啊，咱即摆是，咱即摆叫做团，我们是宗教，啊，若一个宗教咧，其实即摆上界大力量。那以后我甲讲，因为过去在即个岛单团独修的时阵，咧岛在即个国军的时阵，迄阵是人讲有道明君，无道无君嘛。所以有条明君的，伊有法度通影响到下面遮个。哦，啊，若即摆到咱即摆天道大开普渡，道共火体，啊那呢？即摆上界影响大的即力量面对一搭。当然，你喺宗教内底啊，哦，做在宗教，所以呢，这阵啊就开始啊，然后3月要封什么？封妈祖，我听讲有15万人啊，但若要出去出巡啊，妈祖要出巡啊，10个信众安对安尼伫咧行，我们而且破纪录，哎，啊为什么有即款力量？即摆咱无要讲伊到底安尼做是？伊的对甲毋对，咱无要去讨论。我要讲的讲，伊的种即个影响力哦，它的影响力竟然有遮尔啊大。啊，当然啦，那依照咱即摆来讲咧，咱即摆要做到底是啥物？哦，当时吼，当时。咱老师哦，就咱师尊啊，伫个民国初的时阵哦，一摆，迄是咱5前伊一本册内底安尼写个，伊去到某一间学堂去看，哦，啊，即间学堂咧，伊伫外口拄写一个匾啊，写安怎？写一贯金团冰修万教，一贯金团冰修万教。咱若总讲有一几安尼甲听起来，咱亲像讲，哎，咱一贯金团咧讲咱一贯道嘛，啊，怎么样冰修就是，我就是要用着外在力量啊，所有教拢爱来维护我。这文字上的意思，它就是安尼。所以咱师尊咧当时去看哦，要写安尼历史，啊，即摆伊安尼讲吼，遮边仔人拢来跪咧，求咱师尊慈悲咧吼。咱师尊吼，要慈悲，从啊
甲改一8字，改安怎？修真行正，万教来归啊！安尼有差无？有差吼，吼！你冠军团冰修万教吼，即安尼那亲像安尼，啊我用足大的力量啊，要甲你无来袂使安尼。但是修真行正咧，爱足自然。你自然，外口无求道有求道，或者是其他宗教咧，爱自然来归顺啦。安尼叫做万教来归啊。但是要安怎会当互万教来归，就是要修真行正，修真行正。哦，啊所以呢，大学正式内底有讲种种出古，该记其实咱本地就有诶物件，伊是本乎天性。所以只要讲有人去甲开启，哦，有人去开启他的时阵，这经济甲摕互出来，安尼个自然就对。你经济甲点落去，水甲压落去，伊自然就开花结果出来。哦，所以呢，伊甲讲君主先自立其德，而不惰责人以强啊。喂，就是一个修道君主，一定爱自立其德啊。咱这本身一定爱做有好，哦，咱来想看觅。依照咱即摆来甲看，啊，咱即摆来讲，当然，伫这道场内底嘛有真理，嘛有点乱书，吼，啊，领人顶顶，啊，咱啊，至少咱拢已经参考。哇，咱针对一个参考的人才，咱出去，咱嘛甲咱看，咱嘛是甲咱看，咱嘛甲咱看甲，伊平常时一般的人袂使做的工课哦，像食薰啦吼。哦，会当做的工课，讲伊咧食薰要紧啊，吼，补分2要紧啊，哦，等等遮，但是咧，咱来讲，即些小可做了以后毋对，就讲啊，你即个食菜，啊，你也使安尼哦，你毋讲伊有哪当，咧讲你哪会当安尼哦，哦，啊，所以呢，咱就是讲，咱一定爱特别要求着咱家己，哦，啊，当然要求的意思就是讲，咱是真正对着讲咱内心中的这德来。显露出来，吼，啊，毋是讲多责人以重，硬叫人来安尼吼。当然啦，来起先有哪有一个冠冕奖，但是要互伊真正讲会当顺从咱，讲要来甲摕来含咱来做受道，一定嘛是甲共款，即个经济爱甲诱惑出来，吼，爱甲诱惑出来。故结己之道，但尽在己，以常法立心，食其义书啊。哦，所以呢，结己之道上较重要是啥物人？是咱家己。身为一个天主嘛是共款，哦，国君嘛是共款，总统嘛是共款，甚至咱家己嘛是共款。上重要的是啥？讲啊，讲反求诸己，反求诸己嘛。所以这甲就讲常法立心吼，甲定一个法律咱定，法律咱严啊，互人敢做咧，意义完全拢无共款，完全不一样吼。所以呢，这个是咧讲，咱这个平天治国平天下，这个精神，吼，我有几点，吼，我甲咱做一个参考啦。过来呢，所学于上，不利属下；所学于下，不利属上；所学于前，不利先后；所学于后，不利中正；所学于右，不利交于左；所学于做无你，教伊有处之位，结己之道。其实即句话吼，即段话最主要是咧个来解说着顶面他所讲的结己之道，再次强调讲较清楚，讲较清楚。所以呢，即段内底有讲到讲上下前后的左右。其实咱一个人，伊所对应的即个人事物，差不多是即六种尔。哦，若面顶面就是下骹面的人嘛，就是咱的前辈就是咱的后项嘛。哦，若面咱正手面就是倒手面的人。啊，不是个只啦，所讲迄种左跟右的种辈分，哦，种朋友啦，或者是兄弟，哦，即一辈。啊，上以下呢，咱会当来讲是讲咱的上司，哦，我们的上司，哦，啊下就是咱的部属，哦，或者是咱老爸老母，啊下咱讲是咱的囝，子女孙仔。等等，我前后前，咱前辈者，咱会当用安尼来甲解说。
啊，即句话到底是咧讲啥？咱就用足简单的即个文字安尼甲讲开吼，安尼解释讲，我毋歹你面的人安那对待我，吼，我就袂安尼对待下面的人。我毋爱下面人安怎对待我，就袂安尼对待顶面的人。吼，啊下面的我无要去讲去咯，前后啦、左右啦，拢是共款。简单讲啊，就讲我若歹别人安怎对待我，就袂去安尼对待别人。然后己所不了，有死意。简单讲就是安尼啦，吼，简单讲就是安尼。好，但是遮一个问题来啦，我毋爱，啊我毋爱啥？就是讲嘛，我毋爱，啊即个我毋爱，今日啦吼，咱若就讲，啊我毋爱食薰吼，我嘛袂去叫人食薰，安尼加有合理嘛吼，我毋爱食薰，啊嘛袂去叫人爱食薰嘛吼。但是咧，今日讲，爸爸，咱顶面的人妈妈，安尼叫咱揉涂骹，我更歹揉涂骹，所以我嘛袂叫我后摆我叫嘛，要叫揉涂骹。所以咧，即个所讲即个绝对毋是以个人的来伫咧讲我，这是拢用着咱家己的即个观点来咧讲即个甲迄，毋是即个意思，毋是即个意思啦。所以咧，有个人安怎个，我捌听咧一个太太，伊安尼讲啊，我因囝要叫伊甲煮啥物货吼，伊讲，我想讲要叫伊煮羹啦，伊讲，我更歹食羹，我才会煮羹好食啦。我更歹食，所以歹互人食，歹煮互食。所以即个拢完全是以着咱个人的即个观点来讲嘛，安尼绝对毋是理解即个意思。因为每一个人甲有共款无，观点会共款无，无共款嘛，无共款啦。若安尼遮到底是咧讲啥？安尼讲，不了去无合理的所在啦，无爱即个无合理的人，顶面的人无合理的代志来对待我，所以我袂用即个无合理的所在来对待我下面的人。当然，即个所谓的不合理，当然还有可能的空间吼。什么叫做合理？理，咱今日就是咧研究道理，研究真理。所谓真理，就是代表讲伊是袂变，毋是讲即个真理你放来，啥物人身躯上叫做对，去教别人就毋对。安尼就变成啥物？咱个人主观的即种看法，那个佫无共。咱就不一样，那个佫无共所以咱若准用文字上来讲的讲合理，合理，咱讲上下前后左右，伊个关系就是本甲神嘛用理嘛君书信以理嘛，信书君以忠嘛教主以主嘛，主事夫，就是以孝。若咧朋友之间呢，信嘛，对无？兄弟之间呢，就是契嘛，所以拢叫做理，合理，所以咧，咱袂爱顶面的人，无像咱，伊嘛是共款来对咱礼啊。虽然讲伊是我顶司无毋对嘛，是爱礼，咱自然呢用即个礼来对待咱。所以呢，遮所讲即个，是咧讲袂用着无合理的所在，即不合理的讲，好。所以呢，安尼叫做极地之道，结局之道。所以呢，遮所讲结局之道，其实伊咧讲一种平中的状态，平衡着啥？平衡着上下，前后，甲着即个左右。达到一种中和，一个综合状态，所以呢，处于极地之道，同理心呐，己所不了不死，同理心，同理心同啥物心？当然同胜利之心，咱本具有诶遐物件，当遐物件，叫做同胜利之心，同胜利之心，所以呢，讲天空的。拢是共厝内嘛，
人讲咱就是一师之道啊，一宝之主。咱每一个人拢有具备着即个自性，啊，着即个佛性。所以合天心，合天心自然就会当合人心嘛，吼、啊。